我行过许多地方的桥，看过许多次数的云，喝过许多种类的酒，却只爱过一个最好的人。原来有些你自认为很重要的人，你不联系他，他就不联系你了。感情就是这么的脆弱。我不敢想你，因为我要快乐。我是一个爱笑的人，但我不是个开心的人。活得很累，但是不敢死。夜晚的时间刚刚好，足够应付难过的情绪。有的人对你很好，对别人也很好，有的人对所有人都很坏，却唯独只爱你一个。如果可以选择，你会选哪一个？再重要的人让你失望多了，也变得不再重要了。失望到一定程度后，反而会开出一朵花来，这朵花的名字叫无所谓。有的人明明就只是你生命中的一个过客，却带走了你所有的爱与想念。如果你实在放不下一个人的话，那就继续喜欢吧。或许你会感动他，或许你会累到放手，但至少你没有了遗憾。无数个瞬间我都在想，你在就好了。可结果，那些难熬的日子，都是我一个人熬过来的。你以为人生最糟糕的，是失去自己最爱的人。其实最糟的，是因为太爱一个人，而失去了自己。以前喜欢你，以为会喜欢一辈子，现在不喜欢了，不喜欢了，就是不喜欢了，没有理由。